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一直以来都有很多老哥在后台问我自己一个人如何更换刹车油。有些老哥说看了很多其他的节目，貌似至少都需要2个人的配合，不是很方便。那么今天师兄就来和大家聊一聊自己一个人在小区如何更换刹车油。首先，自己更换刹车油需要准备的工具分别有呆头扳手、注射器、自制的旧油收纳壶，以及一壶和你车型相匹配的刹车油。大家可以在你车子的用户手册上找到你的车子需要使用哪种规格的刹车油，非常容易。然后制作这个旧油收纳壶，你大概需要一个500毫升的塑料瓶，然后在瓶孔上钻2个孔，一个大孔，一个小孔，大孔插入软管，小孔用来透气，然后把软管一直插到壶底就可以了。第一步，置换掉刹车油壶里面旧的刹车油。现在的家用车刹车油一般都有2种规格，分别是 DOT3 和 DOT4。我们现在用的比较多的是 DOT4， 当然还有 DOT5 和 5.1， 那是比较高端的车型或者是军用车使用的。但是无论你的车需要使用什么规格的刹车油，它们都不能混用，这点非常重要，大家一定要记住。然后基本上刹车油都是2年就需要更换的，因为它们具有很强的吸水性，长时间不换会导致沸点降低，而刹车系统的工作温度又相当的高，所以一旦刹车油沸腾就会产生气泡，而空气又是极容易被压缩，这样就会导致刹车力下降，是非常危险的，所以一定要按时更换刹车油。第二步，确定刹车分泵的换油顺序。排油孔在每个轮胎刹车分泵上，我们需要注意的是排油的顺序。一般情况下，要从最远端的轮胎开始换起。例如，我的刹车油壶和 ABS 分泵在我驾驶位的前方，那么我们就需要从副驾驶的后轮开始排油，然后是主驾驶的后轮，然后是副驾驶的前轮，最后是主驾驶的前轮。但是如果你的车型 ABS 泵是在车的后方，那么就要反过来开始排油。那么我们就开始吧。第3步，开始换油。那么我们就先需要从我副驾驶的后轮开始排油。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我卸下了后轮，但是其实是不需要拆轮子的。大家就要找到刹车分泵上的排油嘴就可以了。就是这个排油嘴，一般位于刹车泵的后方。然后我们需要放置这个油壶，我们需要在这个油壶下面来垫一些东西，保证它能够垫起来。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管子其实这个最高处是要高于这个排油嘴的，这一点非常的重要，大家一定要记住，这样就能防止待会儿这个空气回流到这个泵里面。然后我们现在需要用扳手先把这个放油嘴的螺丝给它拧松，这个 OK， 然后把它拧松。好的，这样就松掉了。OK， 在拧松了之后呢，我们现在就去踩刹车，然后这个油它就会出来。可以看到旧的刹车油已经排出来了，颜色看起来非常的糟糕，这就是为什么一定要及时更换刹车油的原因。这个里面甚至会有一些气泡。当然，在踩刹车的同时，一定不要忘记及时检查油壶，并且添加新的刹车油进去。现在刹车油开始逐渐清澈了，我们可以对比一下，上面是刚刚排出来的刹车油，下面是差不多快要换好的刹车油，是不是差别很大？那么现在这个油看起来已经完全的清澈了。OK， 然后我们再拧紧这个螺丝，然后再把这个管子给拔下来，这样就可以了。第4步，按照顺序更换所有轮子的刹车油。在更换的时候，一定不要忘记随时观察和补充油壶里面有没有新的刹车油，不要让油壶被排空，否则空气进入刹车系统就非常的麻烦了。OK， 这个就是我们换出来的旧油，大家可以看一下，是非常的浑浊的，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一定要更换刹车油的原因。然后大家再看一下这个，我从这个新的油里面抽出来的，这个是新的油，是非常透明的，这个是旧的油，浑浊的一批。第5步 ，OK， 在换好了4个轮子的刹车油之后，我们需要再检查一遍所有的排油螺丝是否被拧紧，然后再添加足量的刹车油到油壶里面，添加到这个 max 的位置就可以了，不要超过这条线。最后要找一个没有人并且安全的路面，确认一下刹车是否正常工作。如果这个视频能够帮助你的车有更强的制动力，请把它分享给你的朋友。本期会在关注、转发、评论的用户里随机抽出10名幸运老哥，送出专车专用门把手防剐膜1套。如果你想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姿势，请搜索关注撸车师兄，每周3更新。我们下周再见，拜拜。